虽然组长有矫情有龟毛，脾气不好，还喜欢骂人，总是煽使别人做这个又做那个，却别人的时候一点好脸色都没有，除了长得帅一点优点都没有。但是我这正直的人从来都没有嫌弃过他呀。毕竟是我职场的第一个任务，我还没来得及尽职尽责，组长就死了。我的职业生涯刚开始就这么毁了，李琳娜可能觉得我靠不住，以后再也没有这样的事交给我。我的一生就在默默无闻中埋没，人生理想都无法实现，最后废话太多过完晚年生活。我也不喜欢这种气氛，我们走吧。你动作快点，你属乌龟的吗？长这么大只一点力气都没有。组长，这不能怪我，是你该减肥了。找死了！我可是每餐都严格控制热量，每天坚持健身2小时的人，分明是你平时训练的时候偷懒，身体太虚了。可是你已经在床上躺了1周，肌肉摸起来都软软的。你给我闭嘴！你坐过来干嘛？开车呀！因为撞车驾照被吊销了，要不然我们找代驾吧。我要被你这蠢货气得心梗了！我上辈子到底做错了什么事，要派个傻子来折磨我？咬死你算了，同归于尽吧！英俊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林默发现病历有问题，我就猜到了你要做什么。为什么要假死？你知不知道，凶手一旦得知你这个唯一的目击者死了，马上会恢复作案，很快会有一个人因为你的消失而受害。我也没办法，这是上面的安排。调配新任务之前，我要洗清身份。上面怎么能在这种时候把你调走？这个案子怎么办？该查的都查了，我又没看到凶手的脸，就算我留下也没有什么用。现在这个案子已经不在我管辖之内了。什么狗屁命令？这是特调组的事，无可奉告。我难道不了解吗？警局里谁能命令得了你？要不是你现在不能动，我真想打醒你。什么任务比一条人命更重要？这世界上总有比一条人命更重要的事。你总是只关注眼前的正义，难道所有警察都像你一样仁慈，天天陪在变态身边，就不会有罪案发生了吗？你能盯住一个林默，盯不住所有人。仔细看看你的宝贝弟弟吧，反社会型人格是没有感情的，他们伪装的充满魅力，多情无害，但时刻在等待着作案的机会。这是来自基因的诅咒，你救不了他，只有法律。这小混蛋！太组长，不要太过分，不然别怪我不客气。记住你今天说的话，我一定会在凶手作案之前逮住他。我会用事实证明，你理论都是狗屁。警局内部出了问题，所有证据都被人毁了，没有新的案件，你就是抓到凶手也没办法起诉。不劳你操心，云才哲，我对你太失望了。局长让你在我这里躲几天，等身体恢复了再执行任务。我这里虽然有点乱，但是很温馨。你这里是狗窝吗？这么直白，毫不掩饰的嫌弃。这儿还是人类能待的地方吗？赶紧给我打扫干净！今天太组长好像真的发火了，你要不要跟他解释解释？轮得到你来教我？我其实是觉得太组长说的蛮有道理，不应该让那个凶手逍遥法外。我懂，像你们这样的资深探员，肯定早就有了周密的计划，准备放长线钓大鱼，将他们一网打尽。组长长得这么衣冠禽兽，绝对不会纵容犯罪分子的，我100%信任你的人品。文化沙漠呀，这小子非要这么组词吗？我对你的信任一点都不感兴趣。太英俊是不会因为我说了什么就改变对林默的态度的，他们的关系并非那么简单。10年前，有一个号称心灵捕猎者的连环杀人凶手，专门以情感受挫、精神濒临崩溃的女性为目标，利用催眠诱导受害者自杀。太英俊的母亲就是受害者之一。英俊的父亲是个外国人，和他的母亲在酒会上结识，两人一见钟情，很快闪婚。可惜没过几年，他的母亲就被抛弃，随即精神也出了问题，重度抑郁、酗酒、自残，时常不知所踪。突然有一天，英俊的母亲恍惚地回到家，告诉儿子自己又怀孕了。
他甚至不知道孩子的父亲究竟是谁。无论母亲如何憎恨厌恶这个孩子，太英俊依旧将全部的爱都倾注在弟弟身上，希望他能够快乐地长大。可英俊的母亲却在捕猎者的诱导下，带着弟弟自杀了。受到了极大刺激的他开始疯狂寻找捕猎者的消息，追踪凶手的踪迹，直到在火车道上救下了林默。就像 Harry F. 哈罗的恒河猴实验中紧抓住绒布的小猴子。对于太英俊来说，弟弟是缺失母爱的替代品，林默是死去弟弟的投影，终其一生都无法逃过这份心理的桎梏。我最担心的是，像林默这种善于操控别人的心理变态，很容易便发觉他的弱点，利用这个来控制他，逼他走上绝境。可林默看起来不像是那样的坏家伙。那是因为你不了解他的过去。捕猎者的最后一个受害人是林默的母亲。那起案件之后，捕猎者便消失了。很多专家对他进行过犯罪侧写，除非捕猎者已经死了，只要还能开口说话，他就无法抑制杀戮的欲望。在众多猜测和评论中，有一个匿名帖子突然火了起来，他自称是捕猎者的狂热粉丝，认为林默作为唯一的幸存者，对于捕猎者来说有着某种特殊的意义，很可能他就是捕猎者为世人留下的继承人。心理变态还需要继承吗？他当这个是皇位吗？在很多犯罪者的心里，杀人如麻的捕猎者是精神领袖，就算自欺欺人，也宁愿相信捕猎者将世代传承下去。林默作为一个被万众期待成为坏人的心理变态，你觉得他变成好人的几率有多大？我不知道，但总归还是有可能的吧。话说组长怎么对他们的过去这么了解？平时多去档案室里翻翻资料，别总是张嘴等着别人教。我饿了，我来做饭。我一定要把你从特调组踢出去，有我没你，有你没我。哥，怎么睡在这里？小心着凉。我实在是太累了，不知不觉就睡着了。今天去了受害人的公司，被他们赶出来了。先生，没有证件，您不能进入。他们跟我要警官证，我没有。可是想要拿回证件，我就要复职，要复职就要破案，去破案又要拿出证件，简直是死循环，头疼死了。要不要和我一起去国外旅行？刚好这阵子没有课。为什么突然要去旅行？我不想看你那么辛苦。哥之前不是说趁着休假好好歇一阵子？我觉得是时候学习一下民警官，放下与自己无关的案子。你怎么会说出这样冷漠的话？就连你也觉得别人的生死与己无关吗？糟糕，一定是和姓闵的吵架的后遗症。我居然想也没想就脱口而出，仿佛在责问他一样。他和闵才哲不一样，他对别人的情绪是没有感知的。我这样说一定会刺伤他。快说些什么解释一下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，毕竟我也涉及其中，不应该。不用紧张，我没有同理心，也感受不到受伤和难过，哪怕对方死在我面前，在这里都毫无波澜。但这是与生俱来的，并非我刻意寻求，我改变不了的。我的人生像一个被蒙住双眼的人，看不到周围的色彩，孤独地行走在世界上。那家伙好像有点变态，居然就那样无动于衷的把女生丢在那里。这种人好可怕，三观有问题，离他远一点。精神病人很危险的。变态，去死吧！看到他就恶心。我看过太多虚伪的嘴脸，那些人口口声声说着亡人应该得到谅解和关爱，转头却露出一份嫌弃的嘴脸，咒骂瞎子为什么出现在自己身边。只有英俊哥是我唯一能看到的光和希望。是我的错，我不该那样说。无论如何，
我都会一直陪在你身边。可是哥哥不是一直在逃避我吗？不管我说多少次，哥哥都无法相信，一个具有反社会性人格障碍的人可以爱上你。原来他纠结的是这件事。再逃避下去，小心真的伤人家的心哦。果然还是我逃避的态度，让他误会了。我只是担心，像我这样三心二意的人会伤害他。毕竟，在感情这件事上，连我都搞不清楚自己到底想要什么。讲实话，如果是林墨的话，在一起也不是不行。也许我可以尝试一下。尝试什么？哥不说得清楚一点，我会误会的。哼，为什么偏到这种时候开始迟钝？是故意的吧？好丢脸。那个，我们交往吧。我不愿意。我被拒绝了。英俊哥一直以来交往的都是女孩子吧？决定和我在一起，想必是下了很大的决心。可我不想哥哥为了安慰我做出令自己后悔的决定。怎么能是安慰呢？我们不是已经那样了吗？兄弟之间不会做那种事吧？对不起，因为我的事给哥哥增添了困扰，我会调整好自己，让我们之间回到原本的关系，不会再纠缠哥哥了。我以后睡客房。这小子说完就走掉了，完全不听人讲话的。明明是我被表白，怎么会有种被甩的感觉？总觉得哪里不太对劲儿。已经走了吗？林先生，这边请。饶了我吧，许先生，钱我一定会还的。明天我就让我老婆出去卖，无论如何一定会把赌债还给你。求求你了，求求你，放过我吧。卖老婆，人做到你这个地步，真是无耻啊！组织的钱怎么能让你白花？至少说点儿我们更感兴趣的话呀！这只手直接砍掉太便宜你了，还是一根一根剁掉指头更适合你。别闹了，像个疯子一样。我有事求你，哥。真讨厌，来的真不是时候。你这小子总是没眼色，我正玩得开心呢，我差点就兴奋起来了，气氛全给你毁了。你不直呼我名字的时候，准没好事。怎么样，我亲爱的弟弟终于想明白了，看清楚了该站哪一边吗？我要见响尾蛇组织背后的老板，其他的条件随你提。要知道，你不接受继承人的身份，组织里是不可能帮你的。那就是说，你接受了。欢迎回家，我亲爱的弟弟。真爽快。老大，响尾蛇的那些人背后可是有教会撑腰。教会怎么了？你害怕上帝半夜来敲你家窗户？可是教会的神父是宋议员的弟弟，我们的赌场都靠宋议员在照顾，得罪他们恐怕不合适。这么说来，那是应该尊重一下上帝。替我点个花圈，送到教堂去。花圈？您真的打算帮林墨？你跟了我这么多年，居然说出这种无情的话，太让我失望了。他可是我唯一的弟弟，我们是血肉之亲，
如果他被人玩死了，那岂不是快乐加倍？真是的，还要来问多少遍？302的那个人不男不女的，每天晚上带人回来。我这么大年纪，成天听得啊，像话吗？街道都不管一管的。幸亏没死在家里，不然连这里的房子都租不出去。见过几个衣冠不整的男人从他家出来，好像那天还有个女人。哎，社会宽容度提高了嘛，这种事是人家的私人生活，跟我也没什么关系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要去上班了。这个人你们有印象吗？没见过，不知道。你说啥？你大点声，我能听见。我眼神也特别好使。林默这小子，从昨晚到现在一句话都没和我说，连个消息都没发，是在故意赌气吗？被拒绝的明明是我都没说尴尬，反倒是他先躲着我。老大，你一天都没吃东西了，这样下去，还没破案，自己先倒下了。我知道闵组长的死对大家的打击都很大，但是饭还是要吃的。还是不要胡思乱想了，晚上回去的时候跟他好好谈一谈。偷拍的录像里只有单个隔间的画面，唯一能看到的只有缝隙中露出的一只脚，白色 TT 牌帆布鞋，估测码数是37码左右，看鞋码很可能是个女人。老大，你有没有在听我说话呀？我记得受害人唐野的取向是男性吧？那个从他家出来的女人，你们调查过吗？闵组长查过了，是他的前妻，叫李玲，是新民银行的职员。那天是去找唐野要抚养费。唐野结过婚，还有孩子，他不是……说是前妻也不是很准确，两个人其实没有婚姻关系，只是依靠私下协议共同抚养了一个孩子，确切的说应该叫前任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女人知道唐野的取向，还是决定跟他生孩子？倒也不是的，李玲是在抓到唐野和男人开房之后才知道真相。我们调查的时候，李玲情绪很激动，甚至对着警察扬言要去鞭尸，可见留下多大阴影。这么看来，他前任有足够的杀人动机。丑话说在前头，随便你们怎么处理，我绝对不会去认领尸体。我劝你们也别浪费时间和精力了，那种人死了活该，有什么好调查的？简直是浪费公共资源。他的脚目测还不到35码，但也不能排除故意穿其他码的鞋子混淆视听。唐野遇害的当天，你为什么去找他？之前不是说过了吗？我去要孩子的抚养费。为什么不打电话或者直接转账，非要自己跑一趟呢？哼，说什么天真的话呢？那种人渣，钱都花在乱搞上了。要不是我堵在他家门口，恐怕1分钱都拿不到。唐野还有其他的亲戚吗？没了，他的父母早在20年前就跟他断绝了关系，现在是死是活都不知道。介意我问一句吗？你为什么愿意和他在未婚的情况下生下孩子？这种事跟你们有关系吗？管太宽了吧。据我所知，唐野生前买了一份人身保险，受益人是你的儿子。你不会以为我为了保险杀了他吧？我那天整晚上都在家里，我儿子可以作证。哼，如果是我干的话，我一定先切了他的那玩意儿。至于孩子，告诉你们也没关系，反正他人都死了。怪只怪我当时太年轻，着了他的道。他有异装体吗？这件事我是知道的，我们是在漫展上认识的。他是一个展台的 coser， 刚开始觉得和他谈恋爱挺刺激的，还专门让他穿女装陪我去见朋友。没想到他不只是个变态，还是个弯的。他千方百计骗我说一定会跟我结婚，要我给他生个孩子。
结果只是因为他有肾病，想要个孩子当肾源。这个人实在太无耻了。37码。叔叔阿姨好，妈，我晚上还有课，想吃点东西。没看到我在跟警官说话吗？自己去弄个泡面，别来烦我。我说到哪儿了？哦，说到孩子。笨手笨脚的就会给人添麻烦，跟他该死的爹一个样。我还是去看看吧。烫到手了吗？我没事儿。我爸爸的尸体还没有人认领吗？这……妈妈说我的爷爷奶奶早就死了，这世上除了我，他再也没有其他亲人了。无论父母之间有怎样的恩怨，最受伤的永远是无辜的孩子。现在我也没有爸爸了。英俊哥哥，我没有妈妈了，他们都嫌弃我，说我是个怪胎，以后我该依靠谁在这个世界上活下去？小默默乖，哥哥保证，以后无论发生什么事，我都会在你身边。英俊哥哥，要记住你说过的话，没有你，这个世界对我来说毫无留恋。怎么突然想起林默来了？我来帮你处理一下伤口吧，有医药箱吗？在那里。林默这小子从小就喜欢黏着我，总是说离不开我，却3番5次把我推开。5年前的失踪是这样，昨晚也是这样，他到底在想些什么？幸好伤口不大，这样涂了烫伤膏很快就会好的。啊，这是……